的社团活动，小朋友们神情专注，各自进行着小型创作。这个小石头其实是鱼缸里面用的小石，所以我利用拼贴的方式，让他们在这里自由发挥想象。童言童语间有着天马行空的想象力。指导老师钟情，习惯用最平常的材料激荡创意。你提供材料给他，告诉他方法，接下来让他自己去想象。在玻璃瓶身画上细致的花卉图案，作品就像创作者一般细腻又温柔。钟情笑说自己会爱上玻璃彩绘，全都是酒精作祟。有一个晚上的中秋节，大家一起喝酒共欢，然后他们走了，后来我想想说啊，等待月食那个过程蛮漫长的，就把朋友喝酒剩下的这个瓶子上面做彩绘。美丽的意外衍生出众多玻璃彩绘作品，包括桐花苹果、金钱鼠，还有多变的几何图形。钟情越画越起劲，是兴趣发展而来的。对，没有想到会说今天可以在学校上课教学生。动动手，花点巧思，平凡无奇的素材也能装点生活，缤纷多彩。观众朋友，爱吃哈姆，要试试看吗？爱吃哈姆，爱吃哈姆，爱吃哈姆。